朋友们，大家好呀！我不行了，我那天去采集了年货以后，上了趟超市，背了个双肩包，当天回家肋骨就疼，也不知道是哪儿疼，是累着了还是心脏难受。从那天开始，我就一直在咳的频率越来越增加了。那天我都已经不咳了，哎呀，完了上趟超市以后，现在就又咳上了，完了，我现在都是感冒退烧药啥的。我没有咳嗽药，附近的所有的药店都打了一圈电话，就小药店没打啊，就打一些大的，找找有没有念慈庵，但是人民同泰啥的都没有。然后我现在找到了一家大药店，我得徒步1.5公里吧，才能去买的那个药，没办法，只能去了。谁让我身体这么弱呀？哎，你说我上趟超市咋就又能咳嗽呢？我是累的呀，真是醉了。本来就已经看到希望了，我不是2次感染了吧？不能啊，2次感染又发烧啥的，我没有那些症状，就是咳。哎呀，我现在林黛玉的身体，啥也不行，啥也不能干，背包也背不了。今天啥也不买了，从现在开始我啥也不买了，挨不起那累。自以为行了，实际还是比较虚弱的。好吧，我去找找药，看有没有。这是我们哈尔滨最大的一家药店连锁，看一下这儿有没有。你好，有念慈庵吗？没有。完了，我买药没什么戏了。对面的我再问问，对面还有2家药房，要是有卖的，我就省着跑那么老远看看，看运气咋样。有念慈庵吗？没有。啥时候能有？妈呀，都断货快1个月了。你好，有没有念慈庵？不是小馆子，念慈庵没有货。什么鸡汁糖浆啥的？鸡汁的没有了。有那个还有中药止咳的。连续问了3家，念慈庵一安难求啊，别的什么鸡汁糖浆什么的也没有。好吧，今天躲不过了，1.5公里徒步，这个地都有点化了。这是什么39天呢？多么恐怖啊！陵胜，哈尔滨1月份的冬天要陵胜。日落西山红霞归，战士大巴把营归。看有多高大！朋友们，既走之则聊之。前几天不说吗？这个护照恢复办了，泰国可以去了。然后泰国1月5号开会啊，1月9号开始，全世界的游客需要提供2针接种疫苗的这个记录，还有新冠的这个保险。结果全世界的游客都反应很迅速，积极的取消了这个行程。泰国政府一看大事不妙啊，这影响旅游啊，马上又把这个政策给取消了，只要买保险就可以来了。哎，我本来当时一看，哎呀，打2针疫苗啊，这咋整了？今生我与泰国无缘了。虽然是个短期的政策啊，到1月末，现在看来一切向好。泰国估计啊，得引来一波中国游客的报复性消费，估计泰国物价又得涨了。哎，不过泰国物价涨的，咱还是可以接受的。看来我去还是有希望的啊！哎，朋友们，看看，这是正阳河酱油厂商店，以前的酱油厂啊。这都给我走热了，这一冷一热，不得发烧啊！可别发烧啊，热死我了！我现在是虚吗？阳过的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也是一走就一身汗，一动弹一身汗？尤其是在哈尔滨这个大冬天里，你说穿着羽绒服一身汗，然后吹着凉风，是一种啥感受？这几天我买了几个抗原，过几天到货。最近抗原跌的呀，稀里哗啦呀，可便宜了，好像19块钱买了5个，药店卖5块钱一个，啥价都降下来了，开心开心。哎呀，希望春暖花开时，收入也升上来，物价也降下来。我再不能干重活了，啥也不能背了，不行，走路不能走太久，买东西不能买太多。还有一个网友给我留言呢，什么年纪轻轻的背那点东西算啥？你来背背试试。
又是大萝卜，又是西红柿，还有鸡蛋呢。我背的没骨折，算不错了。喘气儿，肋骨都疼，知道是一种什么滋味吗？我继续找药，看这附近有没有药店啊。你好，有念慈庵吗？没有，有点啊，都没有啊，哪个药店都没有。现在好多药都买不着。什么甘草片啥的有吗？甘草片有吗？有，还有，多少钱一个啊？甘草片？啊？14，100片那小瓶的呀？对。哎呦，现在14了，好贵。朋友们，最普通的甘草片啊，14块钱，就是小瓶的100片。甘草片在我印象里好像就几块钱吧，现在14，这翻几倍啊，涨的。还是一直就那么贵啊？因为平时我也不咳嗽，不需要这个药啊。这个药店工作人员说14有就不错了。看那大哥也是找甘草片的，进那家药店了。我上网上买一个得了，网上有5、6块钱还包邮的。完了我还得囤几个水银温度计。对，水银温度计2026年开始就取消了，就说为了安全，但是。很多网友反馈啊，那个电子温度计跟水银温度计这个误差相差太大了，那电子温度计不准，还是传统的水银温度计比较准确。然后说有的能差2、3度，但愿别发烧我。但愿用不上，但是啥事儿有备无患呢。一会儿看看水银温度计多少钱，好像也是涨价。那前几天我打了一个嘛，家里就剩1个了，然后上网找的时候都20块钱一个。现在好像也10块钱一个，我看药店卖多少钱啊？水银温度计，记得朋友们，便宜的时候你们囤几个。我准备囤个，要是5块钱一个吧，我就囤个5个、10个的，这辈子应该够用的。终于到了这家药店，我上午打电话有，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了。念慈庵糖浆，大盒是不是300的？对，要俩。别的还要吗？还要一个维生素 B， 就是最普通那个。念慈庵2个 B 2个。还有一个同仁堂的气管炎丸有吗？念慈庵多少钱一个？56块吧。少了1道啊，没有啊？哪个药店都没有？谁家有？2个念慈庵，2个维生素 B， 然后一共用了120块8，这2盒药得来多不容易。太珍贵了，这2盒念慈庵可给我折腾稀了，我现在浑身是汗，1.5公里，往返3公里，我今天是不是又累着了？还有路过这个市场，看大柿子、冻梨，你们见过没？冻豆腐，到处都是冻梨，给你们欣赏一下啊！哎，见过吗？南方的小伙伴见没见过冻梨？那个梨冻了，就这个呀。现在那个梨可贵了，冻梨4块，哎呀，那鲜梨6块呢。这市场外边放的全是冻货，你看东北就是天然的大冰箱。不过这2天升温了，这些东西能不能冻住？这是啥玩意儿？这小时候那个贡果啊，鳄鱼、寿桃。还有切面，大家注意了哦，一逛市场我就高兴。哎，海蜇、海鲜，看海鲜，全是海鲜，大扇贝全是动物，鱼，全是鱼。哎，这个鲈鱼瞅着挺好。这鲈鱼大，产地直销冻柿子冻梨，冻柿子4斤10块。我这人吧有超强的购买欲，又看着猪肉了，又买了50块钱的。每次看着超市里东西，就是刹不住车，4、5斤肉吧，完了再加上2瓶子念慈庵的，哎呦我馋死了！我这不今天又要累着吗？这恶性循环了，买菜累着。咳嗽完了，出门买药，再买菜，这完了，我现在又上不来气儿了，我拎了感觉能有10斤东西。
太沉了，太累了，得2个手拎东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再见。祝贺我吧，买着了咳嗽药，买菜爱累，累完了咳嗽，咳嗽完了买咳嗽药，然后找完了以后再买菜，这啥玩意儿？是不是有点傻？拜拜。